里最恐怖的家伙。流满大哥。
变成一个大池塘，夸张，里面游来游游。太夸张了，太夸张了，好好笑哦！我们来去下老由于婆心里高兴得很，对啊，他们一边走一边唱着歌。我们要往森林里面的老婆婆杂货店出发了。森林里面好黑暗，有的声音不，有的声音看得见，看得见，有的东西看不见，恐怖的人一出现。眼泪就扑噜噜的一直流，嘿，一直流。嘿，来，起来，走，走，老婆婆杂货店，哦吼，呀吼，噔噔噔。我号称帅哥，人家都嘛叫我帅哥哦。很锋利哦。这把刀刮干净。这把刀要刮胡子。哦，好了。你变帅哥也不错。今天运气真的很好哎。面包200元，很贵，总共是5317块钱。哇！
梅姐，梅姐，老婆婆，奇怪，我们不是来买东西的耶，到底是为什么拿这个给我们呢？我知道了，你不是来买东西，来跟着我来，好，跟着我来，把那一张桌子拿出来，拿出来。没想到他们竟然做出一个水果生日蛋糕。